在一片被遗忘的古老花园，夜晚的黑玫瑰吞噬了所有光明。奈琳娜决定揭开花园的秘密，追踪着神秘的蓝眼鸟。蓝眼鸟在夜空中翱翔，它似乎知道所有的秘密。每当夜幕降临，奈琳娜都会藏身于鸟巢旁，观察蓝眼鸟的每一个举动。蓝眼鸟凝视着微风，仿佛在等待某个信号。奈琳娜的目光与蓝眼鸟交汇，她似乎找到了解开花园之谜的关键。